好，右手边开一朵花，左边开一朵花，然后右边再开一朵花，总共六次。艺人王彩华示范招牌波比舞动作，接着与韩氏们一起大跳波比舞，现场气氛欢乐温馨。王彩华说，因为年幼丧母，从小由阿嬷隔代教养长大，对贫穷的困境更能感同身受，也期盼大众一起关注贫穷，帮助更多社会弱势。很开心让安基金会给我这个机会，可以来参与这么有意义的一个公益活动，对，然后可以来帮助一些韩氏的朋友以及弱势的朋友跟单亲妈妈，对，我觉得他们很辛苦，有的人可能都不知道三餐在哪里，那是仁爱基金会到现在快30年了，不断的在为这些朋友们做这么大的努力，给他们很多的温暖跟爱，我其实非常的感动，因为小时候我们家里也很苦，对，早上吃那个稀饭，就也没什么米粒，加酱油，有一点咸咸的，然后就喝完了那一碗粥，就去上学了。中午爸爸才包便当，啊，也没有零用钱，没有零食可以吃，所以呢，就觉得看别人在吃冰棒的时候都在流口水，看别人去福利社买东西吃也在流口水。后来我有一个同学，他们家里经济蛮好的，看我这样子，他就带我去福利社喝了一杯饮料红茶，跟一碗炒米粉。我那时候当下我就觉得，哇，怎么这么幸福，怎么这么温暖，我好感动哦。我就告诉我自己，以后如果长大赚钱呢，我一定要常常请人家吃吃喝喝。所以呢，从我16岁开始，出来赚钱养家到现在，我只要拍戏，我就会请人工作同仁，摄影师啊，工作同仁呢，大家喝饮料、吃点心，冬天的时候还有加母鸭、麻油鸡等等，因为我觉得他们都很辛苦。那看他们呢，在这个日正当中喝一杯这么冰凉的饮料，是多么的舒服，跟那种爱是满满的。对，不管他多少钱，但是那是一种爱。对，小姐刚刚谈到妈妈嘛，那现在快要母亲节了，一定很有感触啊。是啊，因为我11个月的时候我妈妈就过世了，所以我是阿嬷带大的。每到母亲节，我就以前嘛，小时候就会很难过，会哭。那个年代是母亲节，有妈妈的会别那个粉红色的康乃馨，没有妈妈的是白色的康乃馨，就是有这种分别心，让人家看到，同学看到就说，哦，你是没有妈妈的，哦，你是有妈妈的，你是没有妈妈，你是有妈妈的，然后就常常被笑。被笑完之后，我就很难过，我会回家问我的阿妈说，阿妈，我妈妈在哪里？为什么大家要笑我这样子？然后我阿妈就会安慰我说，不要紧不要紧，马紧马紧，咱红球不要紧，阿妈嘛是妈妈，阿妈嘛是妈妈这样子。所以每到母亲节的时候，我都会哭。所以呢，我一直觉得有妈的小孩呢，真的是很幸福的。有妈妈的爱呢，我们真的要好好的珍惜。我现在看到的这个健康包呢，这个是洗发精，还有矿泉水。每一份健康包里头有凉感巾，还有香皂、洗发乳、牙膏、牙刷、贴身衣物等。王彩华现场更抛砖引玉，任捐10份健康包，呼吁社会大众端午节前一同支持活动经费，陪伴弱势都能平安健康过佳节。而仁安基金会为感谢支持，准备过香炉佛牌，让大家做公益又可保平安。我们这次呢，为什么会邀请彩华姐？因为彩华姐她有一首非常有名的歌，叫做《Bobby》。那今年刚好，因为我们就是有算是捐赠给我们一些佛牌。那如果说就是有捐赠的民众呢，就可以打电话来索取这个佛牌。那刚好佛牌跟 Bobby 的形象很相近，那我们想说可以邀请彩华姐一起来带领韩氏呢跳这个健康的 Bobby 舞蹈，然后Bobby 他们韩氏健康，然后也Bobby我们的韩氏庆端午活动顺利这样。我们仁安基金会呢，预计呢在全台27个平安站会举办
27场韩式庆端午的活动。那整场活动呢，我们预计邀请6500位韩式来参加。那是从5月28号开始到6月8号，这个全台呢会陆续的举办这个活动。那今年呢，就是每个来参加我们韩式庆端午的韩式啊，我们都会发给他们一个健康包。然后呢，健康包里面会有一些盥洗用品，然后跟还有很重要的凉感巾，就是为了避免我们现在在极端气候的这个情况下，韩式他们如果太热，他们这个凉感巾可以让他们在极端气热的寒晴天气下可以好好的就是感受到凉爽的氛围这样子。对，然后这个活动呢也是希望就是可以让韩式朋友们在端午节的前夕呢一起聚在一起，然后参加这个活动，那感受社会大众来关心他们的这个温暖这样子。我们这次的韩式庆端午的募款呢，截至目前为止，现在只有募不到43成而已，就是还有一半，距离办活动只剩下不到一个月，我们现在还有一半的缺口，需要大家来帮助我们这样子。那希望社会大众可以有钱出钱，有力出力，一起来支持韩式，让他们过一个温暖的端午节这样子。仁安基金会在全台共设有27处服务据点，将提前办理韩式庆端午活动，预计发放约6500份健康包，每份600元，期盼社会大众凝聚善的力量，帮助韩式庆端午陪伴勇往直前。捐款600，祝韩式平安健康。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